有一天小明上课在喝奶茶，然后再看到他就说上课就上课，你在那喝，小明说笑屁哦。
种神奇宝贝？你吃到太油的食物，你要找哪一种神奇宝贝？答案是解离杯，因为解腻解腻。So make all your lasting
天。